哥哥，太子殿下已经没事了吧？他没事了。那就好。对了，哥哥，那个左相真的是我们北秦人吗？那他被太子殿下当街斩杀，会不会连我也会被赶出京城啊？双儿，有哥哥在，一定会保护好你的安全的。莫霜一切都听哥哥的。哥哥可是还有什么别的事？有些事情，哥哥原本不想把你牵连进来，只是我是哥哥在这世上最亲的人，若哥哥有事需要莫霜助力，莫霜一定竭尽所能。好。你不必谢我。之前我为了争太子妃之位做了不少错事，况且平洛大人的聪明才智，即使没有我的帮助，他也一定能查清楚真相。此事还是多亏了你。其实你今日不来，我也打算见你最后一面的。我做了10年弟子园的梦，10年一梦，也是梦该醒的时候了。其实这件事情从一开始，就是我们对不住你。毕竟这是我自己的选择。我要离开这里了。你要去哪儿？你想去哪儿？我替你安排。不用了，我要回家了。骆大人做事缜密，连路边捡的一个乞儿都会调查出处。不过我倒是要谢谢他，如果不是他，我都不知道自己的家在哪儿。何日启程？明日。弟子园，天高水远，我们就此别过吧。母亲，这里就是他们喝酒玩闹的地方。不过他们可能不会再来了，毕竟物是人非。物是人非。可是，我怎么还能感受到他们在此间的欢声笑语？如果可以选择，我也想在此跟他们把酒言欢。
太子哥哥，骆大人，你们怎么才来啊？这满桌美食怎么没有酒啊？说的对，我让琳琅去拿。哎，用不着，此间不就有酒？这可是骆大人的姻缘酒啊！过2日我就要回西北了，子元也要回晋南了。今晚可能是我们最后一次喝大酒了。自我回京城起到现在，中间发生了太多事情。我知道，可能再也回不去当初了。今晚就让我们抛开之前的种种，大醉一场，如何？大醉一场，如何？今晚谁不喝，谁就是小狗。来，舍命陪君子。干！干！你酒量那么差，还要喝？我当下比你要清醒些，我可清清楚楚的记得，你带着3万水师来求娶我时的恢宏场面啊！说实话，狄子元，你当时那副混蛋模样，我还真的有点心慌。子元，敢轻薄太子哥哥，属实厉害呀！我当时听说啊，这儿有个女土匪要抢占你，我想着这世上有比我更泼辣之人，这得见识见识啊！没想到，居然是你！那我自然还是比不上安宁公主啊！当时一入京就来到这凌香楼，非要跟我打架，那豪横做派，我自愧不如啊！那日打得可真痛快，自那后便没这般了。那要我说做派啊，还得看我们太子殿下。就太子殿下下江南那几番作为，虽然我没去，但只是听闻，那都让人神往。面对那么多失控的难民，临危不乱，确实勇猛。说起来，我还是更佩服你啊！何人不知京城骆明熙的名字有小儿指提之效啊！啊！用通俗点的话，就叫做干一行，爱一行。我那些审问犯人的手段啊，那都是我一点儿的心血研究出来的，哪个犯人不怕？这要说名声啊，那还是太子殿下更胜一筹。就光为弟子元不娶这一件事儿，
他就唠唠叨叨、反反复复说了10年多，这整个京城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。但是话说回来，太子殿下，你要娶的弟子园就在你面前，你为何认不出来啊？啊？还有你儿时的朋友就在你面前，为何这么晚才认出来？我的……你和骆明熙，一个在水匪堆里长大，一个在刑部摸爬滚打。我和安宁，一个是养尊处优的太子爷，一个是征战沙场的女将军，谁懂得你们这些弯弯绕绕啊？就是啊。那如此说来，确实是我跟子源欺负你们了。那可不是。来。殿下，我们根据您发的情报，已经集结军队，只等您一声令下，我们便可以连下数座城池。随后，只要再拿下青南，我北秦铁骑便可长驱直入，直取晋国都城。我很快启程西北，届时正可以和边境大军里应外合。虽然还有许久才到你的生辰，但如今看来，我是赶不上为你庆祝了。等我回到靖南，便是长丝花开的季节，到时候开满遍野的长丝花，可比殿下那日送的花灯要大手笔多了。你若不嫌弃那3块铜板的兔子灯，今后每年我都做一个给你送过去。大晋太子亲手做的灯，那可是世间独一份的稀罕，正好送你这个天上地下独一个的任安乐。那可还是算了吧，京城和靖南之间山高水远，殿下可别为了这么一个花灯而大费周章。再说了，殿下以后还会遇见比那夜更加流光溢彩的花灯，也会遇见将你所赠花灯视若珍宝的女子。子安，那日在花园山底，我知道你与我一样都不愿离开。我就算不离开京城半步，你我也永远都无法并肩。我们之间隔着太多，承载太多。殿下心如明镜，早就知道今日的结局了，不是吗？没错，正是因为无比清醒，不能阻止，所以那日在谷底，我才久久不愿停下，也不愿离开。既然那夜殿下没有停下，那往后也别再停下。殿下许诺的清平盛世，子元正等着看呢。子元，你我这一辈子，可能都不能再见了。我在这里祝你，今后每一年生辰都安康、喜乐。
陛下，前线传来战报，边境数座城池倒戈，定是江羽死前谋划许久，对我大晋从城池内部侵蚀。好一个江羽！我们的边境现在还有多少兵马可用？唯有臣执掌的青南城，以及唐时将军执掌的均县城尚有兵力。陛下，边境防御已然岌岌可危，臣自请回西北，请陛下恩准。不行，倘若北秦此时出兵的话，你一个人实在是孤掌难鸣。臣是大晋的将军，将军的天命就是护国护民。好，朕允准你的请求。臣叩谢陛下。阿宁，你不仅仅是西北的将军，你还是朕的女儿。臣走了之后，也请陛下要保重龙体。安宁，哥哥，哥哥，你怎么来了？本来想给你带些折云膏，但时间太紧了，来不及买。等过几天，我托人给你送过去。我又不是3岁小孩子了，而且这些东西，冷北都备下了。安宁，去到西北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
小姐已经没有留在这里的理由了。那你呢？你也没有吗？哦，渊洁，你看，我现在有了进宫令牌。你不是一直想看御境馆收藏的大漠孤烟图吗？里边还有太祖编纂的孤本、失传的棋谱，我知道你都喜欢，我们可以一起去看的。那小姐怎么办？安乐姐，她不会阻止你留下的。她多年来韬光养晦，从未有一天是为自己活着的。而我唯一能做的，就是陪在她身边。殿下，紫渊也要走了。从今往后，你我之间再无交集，你也不必再为我费神了。我还是大靖储君，往后日理万机，自然无暇牵挂旁人。如此，那我便更心安了。子渊，等靖南的长丝花开了，你会写信告诉我吗？不会。殿下说过不会再为紫渊伤神，紫渊亦是。今宵与我魂梦头，共尽天地苍生。似碎是为面具，看破隐没轨迹。故愿秋风吹痛我眼底。夜深路中，休将昨日再提起。苑琴，我们该走了。多谢文公子特地相送，山高水长，就此别过吧。苑洁，一切都结束了。然而，就算我不愿意承认，我这些年的人生里，最肆意开心的时间，竟是从靖南来京的那一年。太子殿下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太子殿下，我今天特别的开心，因为你明明有机会可以逃跑的，但是你却留下来照顾了我的小把戏。太子殿下喝了我的酒，可就是我的人了。然了，我认识你，你和紫渊一样，都不会违背自己的心意活着。已有数座城池被北秦控制，一旦北秦发起突袭，攻破青南山，便可直捣我大靖腹地。将军，经属下查探，所有失守城池的将领，或被暗杀，或被策反。若无详细的军中名单和地图，北秦军定难以做到。必然是以左相为首的北秦细作混入了我军中，窃取了军机情报。可恨北秦人狼子野心！你立即去查所有人的身份与来历，尤其是今年的新进士兵，绝不能放过这些细作。是，我军中人员的详细信息已大半记录在册，属下定会速速清查。
为防万一，我们从京城带回的人也不能放过。是，快去吧。将军，您一路风尘仆仆，要不要先歇息，再看军报？北秦蓄谋已久，两国大战一触即发。此时不但不能歇息，还要加倍打起精神。大人，太子殿下来了。骆明熙啊，骆明熙，我与你相识这么多年，也没见你带我来这别致的栖身之地。这是臣起居的地方，为何要带殿下来啊？别人来的，为何我来不得？你若是像琳琅一般貌美，又会服侍人，那你可以天天来。你也知道，我说的别人不是琳琅。你和他就是在这里谋划的一切啊？是啊。他到哪儿了？只要离开了京城，到哪儿不都一样吗？你嘴上说不在乎，但却对着陈年旧物在这睹物思人，你还真是口是心非啊！我何时对你口是心非？倒是你，骆明熙，这些年来你瞒我不少。我知道，你这10年来所做之事，都是为了给帝家证明。但我要感激你，感激你这些年来帮我不少，更是要感激你竭尽全力护住了紫园。太子殿下为紫园做的事，也着实打了我个措手不及啊！来，敬殿下，凭这一腔孤勇救帝家遗孤于水火，实属不易。骆明熙，你可曾记得许多年前你我下的那盘棋？这枚白棋原本不在这里，不知是谁的袖子碰到了，错了位置。明明是黑棋错了子，是白棋。白棋就白棋，就算棋盘乱了，也还是我胜。棋盘一乱，此局就要作废。何必守着原先的棋局？殿下自有学习帝王之术，难道不懂得权衡和变通吗？骆明熙，你说话从来这么不客气吗？哼！好了，一枚棋子错了便错了，争论又有何意？再来一局可好？不。即便我是太子，你也不肯退让我分毫，从小到大皆是如此。我就这性子，以前不会改变，以后也不会变。韩爷，温硕的事儿我没告诉紫园。我知道，你既然能够查出左相是北秦细作，自然也能够查出那日我是因何事被他逼到极致。既然紫园没有在我面前提起过任何，那想必你也没有告诉他，他的亲弟弟帝俊言，如今依然活在这个世上。
你为他付出了这么多，你都没说，我又何必替你出风头呢？不过，我觉得地心岩的事他有权知晓。我还没想好该如何告诉他。更何况，地净岩比起地子元更加是欺君之罪。是啊，虽然他走了，但是京城依旧暗潮汹涌，从来都未曾变过。这如今，更是北秦犯边，大京正处于内忧外患之时。哎，你看那儿。 殿下，殿下，奴才刚到门口便得到消息，四方馆走水，火势太大，清源军刚刚把火扑灭，北秦的莫霜公主没能救出来。你说什么？北秦的莫霜公主被大火烧死了。四方馆走水，未能及时救出莫霜公主。 陛下，臣以为四方馆走水，并非偶然。此话怎讲？回陛下，四方馆戒备森严，怎会突然失火？更何况，我们到目前都没有找到莫霜公主的尸首，所以此事不像是意外。如此看来，皆是有心人在布局啊！目的呢？战争。北秦想要的。 是一场你死我活的战争，莫霜公主的死，就是发动战争最好的借口。北秦大境必有一战，陛下，北秦想要的不只是西北，而是整个大境。好一个北秦！速派使臣前往北秦，力修邦交，不动兵戈最好。虽然此前种种已经是不宣而战。 与其等对方下战书再做行动，不如先发制人，有备无患。是。传朕的旨意，800里加急送往青南城，令安宁严守边境城池。是。 翻不来，翻不来，还是舞刀弄剑适合我。你呀，总要把性子沉下来才好。要不跟小姐一块钓鱼去吧？钓鱼？算了算了吧。你看我这头上，是不是都闲得长草了？哎，不过话说回来啊，咱们现在这日子。 过得还挺滋润的。是啊，我更想让你知道，你对我很重要，我的身边需要你，所以我想以太子的名义恳请你留在我身边。我曾经对一名叫做冉安乐的女子动过心。 但我这一世都会护着地子元。
小姐，上钩了！小姐，你看，好大的鱼啊！渊琴，交给你去处理吧。好嘞。小姐，方才睡得可还好？方才做了个梦，但是现在已经醒了。回去吧。好。站住！京城来信。小姐，发生何事？要打仗了。四方馆走水，墨霜消失无踪。大晋北秦之间，恐怕再无宁日。还有一事，我们抓到一个北秦细作，从他身上搜到了这封密报，上面记载了他们的人在大晋所做之事。墨霜消失，定是北秦人为发动战争刻意设下的局。白征，你速去军中查探，确保没有漏网之鱼。是。这些事情居然全是北秦人做的，我大晋竟然漏得跟筛子似的，实在可恨。北秦公主参选太子妃，这应该是先前的使臣。你对北秦消息倒是灵通啊。你昨晚去了哪里？属下。安宁姐姐，你别怪冷北哥哥，都是因为我。安宁姐姐，将军，看您近来心情不太好，所以我把墨霜给叫来了。陛下小心！他和北秦公主如此亲近，还有那刺客的身形，上主搜寻细作，仅凭白征一人，我不放心。冷北，你也去营里仔细查探。是。席宴上的刺客果然是你，不错，将军好眼力。冷北，你为何要背叛大晋，背叛同胞，背叛我？快告诉我，将营在哪里？将军，将军，白征求见。进来吧。何事？哦，我方才想起刚才的名单上有所遗漏，即刻将人民补齐送上来。你先备着。不过，将军突感劳累，需要休息。若是需要，自会命我去取。可此事紧急，将军紧急不紧急，将军自有定夺。是。
大火前，莫霜有意支走了身边的奴仆，独自留在了房中。那就说明我们分析的没错，这四方馆大火确有蹊跷。我猜，8成这莫霜公主根本就没死。大人，太子殿下，靖南来信。若我没猜错，是紫渊执意要上战场吧？如今西北形势告急，安宁孤军奋战。若是他能置身事外，他就不是弟子元了。林朗，马上备车，我要进宫。是。我同你一起。好。没用的，附近的人都被我遣走了。这迷香一旦起效，你就不会有起身的力气。冷北，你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这里气候寒冷干燥，我在集市上买了桂花发油，你记得梳洗之后涂在你的发梢上。你欺骗我，利用我，现在何必在这里惺惺作态？利用你，说明你至关重要。大晋是你的故土，济南城有许多无辜的百姓，你为何要背叛家国？你不是大晋人。安宁，只要你能好好听我的，我定能保你性命无虞，你以后照样能享荣华富贵。怎么样？将军，冷护卫说您突染时疾，需闭门静养，我专门为您准备了安神香。将军，将军。真让我恶心！冥顽不化。参见陛下。平身。洛钦，你先说。臣此次前来，是受弟子元所托，时间紧急，他远在靖南，不便亲自觐见。呈上来。恳请陛下准许弟子元带领安乐寨穿越疆土，北上御敌。
陛下，帝家从未谋反，臣也相信帝家对大晋的忠诚也从未改变。既然晋南是大晋的疆土，那么安乐寨也是陛下的军队。陛下，臣也以为安乐寨应当出兵。说来听听。目前边境战况紧急，兵力不足，安乐寨作战经验丰富，可以充当先锋。臣不仅想请陛下应允安乐寨出兵，臣还想请陛下准许臣亲自带兵出征，驻守均县城。那怎么行？你是当朝太子，怎能身临险境？原因有三：一，目前的情况来不及召集朝廷重臣仔细规划部署；二，自忠义侯死后，朝堂上未能有一任大将能统帅大晋各势力军营，臣亲自带兵出征，可以避免届时军令不达、自乱阵脚的情况发生。三，均县城乃我大晋支援的咽喉之地，援兵和粮草皆会在此集结。臣作为大晋储君亲自坐镇，更具号召力，也更能稳定军心。陆钦，你先退下吧。是。可你想过没有？你可是朕唯一的儿子。还有，太子韩业将亲自挂帅，出征。
还有寒夜。他们二人在我生命中留下的痕迹实在是太重，我割舍不下，也忘却不了。子言，你我一别，竟将于乱世重逢。往后你我之间，寒地两家之间，不知会何去何从。冷大人，近日一直未曾看见将军出来巡视，饭菜也都是由您亲自端进去的，不知将军是否身体不适啊？将军身体一切正常，只是他近来都一直在看线报。属下之前呈报过一些关于细作的消息，但一直未曾得到回复。今日我有些新的想法，需要跟将军面谈。将军刚才已经睡下了。他说了，没有他的允许，任何人不能擅自入内，否则按违抗军令处置。就不该让你知道我的住所，我这点好茶又要被你喝光了。这批次的茶更加浓香纯正。我沈总了。我何时说要送你了？不白喝你的。知道你喝药怕苦，以物换一物。这一盒蜜饯换我一盒好茶，这就是你的君子之风。身边有个蛮不讲理的人安乐，还有个狐狸心肠的你，我这君子啊，很难不是近墨者黑啊。怪我了。撤！撤！我方士兵已蓄势待发，只是大晋军队仍在固守，还请殿下速战速决。统帅一出，青南城便是我们的囊中之物。殿下，诸位将士都想为公主报仇，我们的公主绝不会白白死在大晋。我会让北秦的计划顺利进行的。
公主，你若只是公主多好，还是梅花桩最衬你的模样。听我一句劝，你现在把江印交给我，还来得及。你对北秦如此熟悉，你根本就是北秦人，对不对？公主果然聪明。可既然如此，你也应该明白，以我们北秦的兵力，即便是拿下了青南城，也只能占领西北。你们大晋如此大的疆域，为何要盯着区区一个西北不放呢？寸土不让，是我身为大晋子民的原则。大晋的边疆，我会用命守护。你想要江印，无非是想假传军令，逼我大晋退出青南城。我不会让你得逞。眼下你还执迷不悟，我怎能保住你的周全？将军，属下有紧急军情，可否进帐？将军身体不适，正在歇息。可军情紧急，一定要将军定夺。什么军情？借一步说话。到底是什么军情？冷北市奸细，抓住他！白征，你可别贼喊捉贼啊！他才是奸细。我乃将军的贴身侍卫，我的话你们都不听了吗？好你个白征，背叛大晋，居然还敢污蔑我！谁是奸细？进入帐中一对便知。他控制了将军，你们快去救将军！我说了，将军劳累需要歇息，你们谁敢进去？狼狈是奸细，给我杀了他！将军，你没事吧？我一定要亲手杀了他！将军，喝药吧。将军，您长期被药物控制，又几日未曾进食，手脚难免会酸软，加上急火攻心，您需要好好休养。战事吃紧。大晋的安危比我的命更重要。这几天青南城守卫如何？哦，按照将军之前的命令，我已将青南城守卫增加1倍。据斥候回报，北秦军暂无异动，但我已吩咐下去，随时做好守城战的准备。增加岗哨的班次，北秦军随时可能会偷袭。是。
将军，属下失职，竟一直未能发现将军被冷北挟持，请将军责罚。起来吧。他随我征战5年，我都没能看出他的狼子野心，又怎么能怪你呢？我要写封信给骆明熙，让他去查一查冷北的身世。宣陛下口谕：漠北，你身为北秦皇子，潜伏在大晋公主身边多时，竟还不能够杀她，无用！延误了我们起兵的计划，还暴露了自己的身份，蠢货！我北秦不是大晋，朕也不只有你一个儿子。我北秦以强者为尊贵，谁能够拿到首功，方有资格坐我的位子。你好自为之。臣明白。殿下受了伤，赶紧起来吧。咱家也只是传话，还望殿下多多包涵。我知道，有劳公公。青南城一战，陛下很是看重，漠北殿下一定要慎重啊！还请公公多替我美言几句。您的身份特殊，咱家也只能尽力而为之。大人，信已经送出去了。那就好。希望安宁公主能尽快收到信。我们在北秦势力十分有限，这一次能这么快查到冷北的身世，辛苦你了，琳琅。都是琳琅分内之事。这次我们动用了在北秦所有的暗桩，才找到他母亲身边的婢女，这才查到冷北的真实来历。冷北，漠北，谁能猜到他竟然是北秦的皇子？不过他虽然是皇子，却是被厌弃的庶子，身世和来历全都被抹去了，所以我们在一开始调查的时候才会一无所获。但他忍辱负重，卧薪尝胆，就这份心机，如果让他登上了北秦的皇位，那这天下岂不危矣？冷北在安宁公主身边潜伏多年，真是居心叵测。安宁公主知道了，一定十分伤心。放心吧，安宁不是一个感情用事的人。她以前只是对冷北不设防，但如今她知道冷北的真实身份，我相信第一个想要杀他的人就是安宁。琳琅，你去替我准备一下行囊。大人要去哪儿？如今这莫霜之死，导致西北战局愈发堪忧，北秦必将发起大规模进攻。军县城有韩爷和子元，青南城只有安宁一人，又遭冷北背叛，如今难以抵挡。陛下已下旨，委我以中郎将之职，即日领军，驰援安宁。
郡县城守城主将唐师见过太子殿下。不必多礼。如今边境战况如何？回殿下，如今大晋西北只剩青南和我们郡县2城尚未失守。青南山是西北边境最重要的军事隘口，若是失守，北秦便可长驱直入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而郡县城，则是最大的民用隘口，我们必须守住了，才能为青南城备战赢得时间。殿下和安宁公主肩负着整个大晋的存亡。国战将起，我们每个人都肩负着大晋的存亡。可眼下这般士气，如何守城啊？诸位，我是大晋的太子，我奉陛下之命前来守城。陛下，您是太子。我既然来到此处，定与诸位戮力同心，人在城在，保我山河，护我子民。是与殿下共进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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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将军，骆大人来信。原来他叫漠北，北秦皇子。皇子怎会甘愿做侍卫，还卧底多年？他的生母是宫中杂役，因此不得北秦王喜爱，又因出身卑微，受尽旁人唾弃。这片土地不是便会被战火所席卷，全是我的错。将军，这不是您的错。将军，新到的书信。太好了，太子哥哥抵达了郡县城，子元也在路上了。白征，让将士们鼓起劲来，等骆明熙的援军一到，我们必胜无疑。是。两国交战，不知又有多少人会流离失所，也不知安宁现在如何了。唯有尽快结束这场战争，才能避免更多人受到伤害。正是。我们要加快行军速度了。是。殿下，您的伤不碍事。报！禀殿下，大晋太子韩烨已经抵达郡县城，弟子元也将在不日抵达西北。这青南城本就地势险峻，易守难攻。眼下，弟子元的靖南军作为先锋逼近，要是再与大晋的军队会合，我们难有胜算。一定不能让弟子元到达边境。是。殿下，情报上到底说了什么？北京想要伏击子元。那安乐姐她……我带兵前去支援。文爽，替我守着郡县城。好。殿下，万事小心。
殿下，军队已集结完毕，就等您的命令。消息可都传出去了？是，一切都如您所料。立刻集结所有的将领，是时候大举进攻青南城了。是。安宁，如你所愿。就算只剩最后一兵一卒，一人一剑，绝不可以让这些北秦人占我青南城。援军已经在路上了，等他们一到，我们定能赢得胜利，逆转乾坤。好好休息，好好休息，好好坐着。将军，喝口水吧。白征，咱们现在还剩多少人？如今青南城已不足1000人。将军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请将军撤退。如今我们所剩的兵力，就算拼命去抵挡，也挡不住北秦。我不会退的，你起来吧。可将军，您不只是将军，您还是我们大晋的公主啊！正因如此，我才更不能退。我退了，咱们士气就散。可是将军，骆大人的援军现在还迟迟未到，恐怕会来的。子远，你到郡县城了吗？等这场仗打完，我守住了青南城，是不是就可以堂堂正正站在你面前，做回那个恣意逍遥、富贵安乐的公主了？将军，
我们截获了一封北秦的密信。将军，怎么了？紫源陷入了埋伏，援军不到，我们如何抵挡？正因援军不到，我们更要守住青南城。等骆大人带领的大禁军和紫源带领的靖南军一到，以两军的威力，定能杀北秦一个措手不及。我们要为他们的反攻争取时间。是。报！大人，前方发来一封密信。靖南军队行军途中，遭到北秦军队埋伏。随我调转行军方向。大人，前方就是青南城，我们要去哪儿？弟子元在军县城被围，我们去营救他。大人，我等奉陛下谕旨前往支援青南城，若非有军令下达，我等恕难从命。青南城还有安宁将军驻守，还可以拖延几日，但帝大人等不了。这是军令。陛下任我为中郎将，负责的就是调兵遣将。尔等谁要不从，休怪我军法处置。走。小姐，你受伤了。无妨，北秦军战斗力果然很强，继续。是。小心！小心背后！多谢。不必。